观众朋友你好，我是郭国正，欢迎收看今日新历4月29公视台台的报新闻。咱先来关心连续4天台湾拢无个新增加武汉肺炎的患者，到今咱国计共是429宗病例。台北市黄珊珊副市长讲，市府是用行政执行法才有才调要求整规 KTV 停业，另外市府会组义务律师团，甲受害者争取公道。全世界出名英国 Oxford 大学发表讲，预防射研究真顺势，头一批几落百万吨9月进前就会生产出来。观众朋友，咱先来关心连续4天台湾拢无个新增加武汉肺炎的患者，到即当阵，咱国计共是429宗病例，其中有311个病人已经解除隔离，复原出院了。另外，指挥中心嘛表示，会继续追踪进前按乌北坐指定飞机纸倒转来台湾遐的民众，阁有海军攀涉舰队遮的官兵因健康的状况。咱等下来听陈市长指挥官上盖新的说明。那我们今天仍然没有新增的病例，那解隔离人数也增至311人。好，那我们定点航班回来的湖北460名里面，那目前有3人就医治疗中，2人陪同就医，那取医在集中检疫所。那至于磐石舰队，截至目前我们掌握接触者1996人，其中585人为居家隔离。那我们今天采检比较多，已采检的461人，那到目前为止368人为阴性，那其他在持续检验中。咱再来关心林森北路钱柜 KTV 火烧这条案，初步判断是消防警报系统去互人禁起来，才引起灾祸。但台北市黄珊珊副市长就讲，因为消防法拢要先压日子，要求业者改善。迄一日市府才会换用行政执行法，要求对方即时停止开业。另外，黄副市长也讲，市府有要组义务律师团来替这受害者争取公道。要替指规人心火灾受灾民众来讨公道，台北市议会国民党团再去找市府各局处甲律师，希望成立自救会。其中一个伤者，指规17岁临时工的家属嘛有来现场，毋过嘛讲代志发生到这，业者后手处理的态度，伊认为爱搁加强。事发当天到住院过了2天，其实我妹妹他们都不晓得要联络哪一个窗口，这样我觉得这个部分是比较糟糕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指出，下晡会调集业者甲保险公司来处理理赔事务。台北市政府嘛协助受难者成立义务律师团，甲业者来谈判。毋过即届火灾甲指规人心店烧掉，而且佫互5个人无命。虽讲初步的研判，原因是伫咧人为关闭消防警报系统。毋过台北市政府捌伫咧3月30，佫有4月22日进行过检查，也是无法度阻挡悲剧来发生。黄珊珊再去强调讲，相关稽查责任拢会检讨，伊认为消防法有修法的必要。所有的停业，所有的依据都必须还是要有法律的依据，也就是说，我们不能平白无故叫人家停业。所以我发现了一些状况，我用最高标准的条件，我们要求他用行政执行法勒令他停止使用。但是就现行的法规，为什么之前没有这么多的停止使用？那是因为消防法一直以来都是有限期改善的规范。消防法的部分，我们认为还是有修法的必要。每一个大楼、每一个地下室，它都有自己的消防管理人的负责人。所以不是这些事情都变成是政府的责任。若是火警的受信总机，敢是要要求业者全面连线。黄珊珊强调讲，消防法规是业者家己管理的，业者若是感觉袂去互发现来关机，这是天理不容的代志。另外，台北市政府全面清查封闭式的娱乐场所，结果有3间新竹店 KTV、梅花戏院、条台戏院，因为消防安全设备无符合规定，互要求自即马开始停业，而且限期3天以来改善。记者综合报道。这2日交通部利用1968这个手机APP， 针对风景地区咧表示人数济少，不过有人讲照看统计起来都无介准。早起交通部林佳龙部长也讲，算人数的资料是按中华电信迄边邮来，准确度已经有咧检讨。当地法院已经要求劳动节进前这个 APP 咧看人数的功能，压力的试验都要先通过，才会使开放。高通部高公局1968 APP 才未开始用，就代志真多。拍开 APP 一看，部分红灯特点区域，实际上无啥人，煞显示人真多，互人批评数字唔对。伫早起交通部长林佳龙到立法院质询，也引起南立立委的批评，认为1968 APP 误差伤过大，应该伫咧5月年假进前通过压力测试，才搁再开始用。压力测试通过之后才能够来上线。下载1968，安内使不？
1968 App 是车流。那中华电信的大数据是人流，重点是现在这个是我们唯一能够参考的指标，不是吗？我们要把它丰富它经济。是中华电信为主，没有纳入其他的电信业者的时候，会不会造成相关的数据失真？就是只是说这个演算法，的问题，不是说几家的问题。交通部长林佳龙强调，立法院已经甲部会开会会诊，强调伫咧过去拢重视流量。也毋过，怎么会纳入流量甲用量，搁再加上认为的判断，所有热点拢会滚动式修正，提供国家瓦管即时的路况甲人数的资讯。就连续2天批评1968 APP 严重失真的台南市长黄伟提也回应，认为 APP 就敢若是快台汽车共款，若是无准不如卖用。用了有问题的事情，你筛检出很多伪阳性、伪阴性，那这些事情到最后还是要退还的。好，所以说我们觉得是在这部分。我们当然期待中央的1968更精进，人流的掌握，还有这个人潮的掌握可以很精确了之后，那我们当然是可以接受。另外，林佳龙讲，下昼也会继续甲相关部会检讨，继续修正 APP， 也强调，除了全台湾234个热点以外，5日连假开始用了，红灯警示热点也会继续增加，预计会超过300个警示热点。记者综合报道。虽然政府近来是推出要优待企业利息的贷款，阁有要分 coupon 拍折的优待券予百姓，才会振兴经济计划。不过在野党立委早起是亚讲，竟然有公家高度的银行叫新劳，都要出去招人来分这款优待贷款，当作咧冲业绩。执政党后立委咧亚讲，民众感觉贷款申请的手续有影过头复杂啦。疫情冲击到民生经济，政府为着人民好，推销劳工纾困贷款甲库碰券来振兴经济。毋过部分压力，在野党立委拢来讲，纾困方案有空芳的所在。时代力量甲国民党立委拢指出，即马出现公股银行甲纾困贷款摕来冲业绩，设 KPI 要求行员达标。早起时代力量记者会，原本答应出席的公股银行代表拢总无来，甘那村区显地一个人来主持记者会。本周前每家分行都要做到20件。下 KPI 的做法导致不需要贷的人，然后他也把钱放进去。今天的问题是说，这是在做政府的纾困，而且你是公股银行，这个钱是大家的。国民党中央早起嘛召开记者会，批评蔡英文纾困方案有5大缺失，贷款乱七八糟，受惠的民众真少。就算讲蔡英文并且强调讲现金补贴已经分予141万人，毋过南也批评讲，这波现金补助的对象，敢若补助到400万的特定的劳工，排除大部分的民众。核贷的时间非常快，平均4.88天，这叫做什么呢？这叫做不食人间烟火。那银行告诉他，因为现在很多都在塞车，他大概他的钱呢，他的贷款最快可能要到5月底。原本经济部强调讲，等待疫情缓和了后，预定4月底要分的库碰券，即马煞无消无息。国民党文团会主委王耀敏提出民调结果，表示有33.9%的民众支持发现金，针对政府要收的库碰券是无甲1%。你讲要让大家帮助的时，应该是你爱个范围个较宽咧，你毋是敢设定伫工会个23800。我对这我嘛有意见。当然，南亚立委嘛跳出来哀讲，接到真侪民众申请贷款的定数真复杂，敢若希望人民的声音甲需求会当叫政府来听到。记者综合报道。因为连续几日拢无新增加武汉肺炎的患者，早起陈时中部长嘛讲，已经在研究安怎样让社会赶紧搁再正常运转。毋过公共卫生方面的专家是建议讲，因为咱国较多数拢是带病入境的病人。但上介好是针对近来按国外倒转来的民众，一过验病毒，若有影安尼先做者，隔离的时间嘛会当按14天，缩小变做3天就好。国内武汉肺炎疫情继续反复，连续3天单日零确诊，也已经16天无本土病例。疫情指挥中心指挥官同时也是卫福部长陈时中，29早起伫立法院财政委员会接受媒体访问时阵讲，正伫咧研究如何让社会恢复正常运作。那之前被下令暂停营业的酒店、舞厅等5路场所，甚至有机会解禁，但是中讲的时阵是正保留。当然，各种的因素我们都在考虑中。不过，我还是强调，就是说，一定要有社交距离、跟戴口罩、跟个人的一个卫生要做好。那这样子，我们才有信心来开放。那是台湾
欧洲的整夜出现反复现象，意大利正伫咧为解封做准备，法国加西班牙也计划伫咧5家放宽封锁措施。台大工会学者认为，国内被防堵的是境外移入，所以建议对境外移入的民众扩大体检，找出无症状感染者。而且居家检疫的时间也自原本的14天缩短做3天，来减少对经贸加社会影响。如果我今天可以做快筛加这个2阶段的确诊的核酸系列，那我认为今天只要观察3天，他就可以放行，不需要做居家检疫14天。不过，陈时中强调，不管是快筛试剂或者是核酸检测 PCR， 这2种拢可能有加进步或者是漏交的情形。依照目前的通报状况，已经体检6万多人，总共开1.8亿，是全世界少数会当维持正常社会运作的国家。因此，现行的防疫政策未改变。记者综合报道。全世界武汉肺炎的病例计共已经超过340万人，预防针到底当时才会出来？相当出名的英国 Oxford 大学，但已经有好消息，发表讲预防针研究真顺势，头一批几落百万吨9月进前就会当生产出来。特别是日本这边也讲，预防针的进展可能会牵连到明年东京奥运举办的工课。昨昏成功大学也发表因所研究出来，3天就会当大好势，佫会搬会煞来负压力的病房。照看比较外国目前起来渐度的方舱医院，安全性是加真有，品质也加真好。上界可贵就是成功大学这边无看步，将这间小型的病院一切设计的过程，拢伫咧网络公开，欢迎全世界的专家拢来参考。这是一个负压性隔离病房的部分，那就是说要经过这个口鼻口去递送，比如说用餐。小门拍开就会当送食食也是物资。而且外口还有银幕监控病患的数据，规座检疫站就是一间细间的病院。这座由成功大学打造的移动病院，28正式登场。成功大学设计这栋移动式的病院，用模组化的方式来组装，只要3天的时间就会当完成。总重量嘛，敢若2800公斤，也就是一台3吨半的车就会当载走。紧急的时阵，佫会当伫别个所在停起，强化医疗量能，提供安全、健康而且高品质的医疗环境。其他医院大部分都是账本搭支，大家没有想过疫情会这么久。这个就是说，你等于是一个医院规格，而且可以随时拖到任何一个地方去执行整个医疗任务。那医务人员在照顾，甚至进到这个负压隔离病房里面，连他所站的位置，那个空气的气流的流动，都是他在上风处，病人在下风处，所以不会病人咳嗽或是有一些空气会回流到医护人员这边。内底设计嘛真顶真，包含负压隔离病房、排气甲抽气的系统嘛，经过电脑甲实体模拟分析，会当避免烧微感染。另外，成大所研发的设计过程嘛，拢伫网站公开，提供予全世界使用，证明台湾是有能力甲全世界斗相共防疫。大学的社会责任之一很重要，就是整合科技跟分享。所以我们医院做的服务也一样，但是我们做的这个很重要的一个核心价值，就是分享我们的知识，然后大家共同来完成解决。过去看到的紧急医疗站，包括国外的方舱病院、病仔小的检疫站，虽然会当用，但是设备较简单。若是这款移动病院，设备甲机动性拢总有，嘛互台湾的医疗量能搁再提升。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咱的国防。4月2日，中国的防空母舰辽宁号驶探过巴士海峡。昨晚日本的国防部公布，监视着这项舰船通过宫古海峡的资料。但军事专家就分析讲，这个军舰定着伫咧半中途演练畅落水底的过程。另外，中国这边是有开声咧抗议6天前美国派海军的军舰行探过台湾海峡这件代志。日本防卫省统合幕僚干部28暗时宣布，发现中国航母辽宁号甲2只驱逐舰，也佫有顺风舰等6只舰艇，通过宫古海峡，也佫有Okinawa本岛的海峡，进入东海到太平洋了后驶转去。辽宁号车站则经过宫古海峡，蔚蓝驶过台湾，2日结束南海的演训。经过巴士海峡的时阵，台湾的国防部公布相片，军事专家分析，辽宁号经过6天了后才转去，应该是咧台湾东部海峡咧做舰舰的演练。第一个是做他们所谓的远海长训的一个组合训练，
那第二个可能比较隐而不显的是水下的在做战略潜舰的护航的训练。值得注意的是，辽宁号22经过巴士海峡的时阵，美国贝瑞号23嘛随经过台湾海峡。贝瑞号一路往南，美中伫咧南海军事拼场，中国解放军南部战区的新闻发言人李华敏28就批评贝瑞号家己走入去中国西沙的领海，美方的行为严重违反国际法的准则，可能引起不测的事件。甲目前国际社会做伙抗疫的气氛是无共款。不过美国五角大厦是回应讲，因是以国际法来航行。I think the operating assumption would have to be that they would likely be more aggressive in their efforts to expand their geographic and naval presence in the region if we weren't there. I also think that the other important aspect is it's for our partners and allies in the region to see that we are committed. 美国展现印太地区的战略，嘛是要警告中国，尤其是罗斯福号出现疫情了后，美国伫咧太平洋出现军事的空防。不过，美国紧急动员另外一只太平洋的舰队“尼米兹号”27出海来保航南的战力。尼米兹号的人员伫咧4月初开始伫咧舰顶接受隔离等待出航。美国海军表示，已经摕到有够体检的用品，会当对军舰顶悬8000的水兵来做检测，嘛是美国海军头一届测试，避免军舰顶悬的人员去互画到的计划。记者综合报道。海面看完，咱来看空中，来讲宇宙中间飞来的飞碟。这款不明的飞行物到底有也无？世间人是议论较大。前几日美国国防部正式发表3底有去录到飞碟的影片，因佫讲到今还袂当断定这会伫咧空中飞到底是何方神圣。不过日本国防部门的部长是讲，那伊是无信讲有飞碟，嘛真想要了解美国这阵公布影片到底是啥款用意咧。There's a whole fleet of them. Look on the ASA. My gosh. 飞行员看到画面上不明的飞行物，忍袂了大声叫出来，因为这种情形毋捌看过。美国国防部当地时间27正式公布海军飞行员伫2015年1月甲2004年所翕到的3段影片。一段影像拢出现无法度解释不明飞行物体。五角大楼讲，公开影片是为着要消除外界误解，也补充讲，到即马依然无法度确定这款不明飞行物体是甚物货。其实，这款影片《纽约时报》也有一间私人公司就捌公开过，伫迄当阵也引起外界伫咧讨论是毋是有符。目前美国疫情正伫流行时阵，军中有上千人确诊。五角大楼这个时阵公布影片时间点，互人感觉怪怪。日本的防疫大臣伫日本也講，伊無啥相信 UFO。正直言うと私はあまり UFO を信じてはいないんですが、自衛隊のパイロットは今まで UFO に遭遇したことはないようでございますが、万が一遭遇した時の手順をしっかり定めたい。不過，立法大州的前參議員哈利對五角大樓公布啲片講，美國應該認真看待不明飛行物，甚至影響國安，也更加希望有更加多資料公開。五角大樓進前不承認講，因有製作過一項調查不明飛行物體秘密計劃，不過這項計劃喺咧2012年就結束。記者綜合報道。咱話來講，法國嘅總理為着要挽救經濟，已經喺咧國會提出計劃，打算要解除禁止民眾出門嘅封鎖令。佮來到每一日新增加嘅患者喺咧3000人以內，到5月11日，就要互點頭重新開業，學校開始上課。法國國會也已經投票同意這項解除封鎖令的計劃了。防疫大封鎖進行8個禮拜了後，法國總理菲利普2月喺國民議會表示，為咗防止經濟放棄，加上無疫苗也是證明有效的療法，法國愛學甲病毒共存。伊提出只要逐天的新增確診病例維持伫3000人以下，就結束全國性的大封鎖。對5月11日開始，法國會執行新的防疫辦法，保護檢測隔離，逐禮拜檢測目標設伫咧40班。Proposons une réouverture très progressive des maternelles et de l'école élémentaire à compter du 11 mai. Partout sur le territoire et sur la base du volontariat. Dans un deuxième temps, à compter du 18 mai, mais seulement dans les départements où la circulation du virus est très faible, nous pourrons envisager d'ouvrir les collèges en commençant par les classes de 6e et de 5e.
过去2礼拜以来，法国逐天新增的确诊数字平均伫2162例。卫生部门2将8月通报数字，法国的新冠病毒当前死亡人数到23694例，是全球的第4高，排伫美国、意大利、西班牙后壁。菲利普伫议场顶悬引用数字指出，封锁政策1个月上少防止62000个死亡病例。若是无大封锁的话，全国会欠105000张加护病床。马克宏政府计划互非必要的商店甲市场对5月11日开始开门，但是酒吧甲餐厅无算在内。民众出门嘛无必要爱早挂出机油书来声明。民众伫公共场所也是坐大众运输工具一定爱挂喙罨。店家嘛有权要求消费者爱挂喙罨，而且应该确保1公尺的社交距离。无论是室外也是室内，禁止10个人以上的聚会。复课的学校一班的学生嘛袂当超过15人。C'est que la deuxième vague de l'épidémie est inéluctable. Le deuxième pic est inéluctable et il sera d'autant plus violent que les conditions n'auront pas été réunies pour réussir la sortie du 11 mai. Il n'y aura ni la quantité de masques suffisante, c'est-à-dire celle qui permet à chaque personne de disposer d'un masque efficace sans qu'il lui en coûte 1 euro parce qu'il s'agit de sa propre survie. 对立咧德国后壁，法国嘛强制民众外出的时阵爱挂喙罨。对极左派领袖梅朗雄提出的数量问题，菲利普表示，5月10日开始会有充足的喙罨提供给大家。护工的企业嘛一定爱提供喙罨给劳工。小公司若是对取得喙罨有困难的话，政府会出枪斗3工，逐礼拜会有500万的喙罨提供给弱势族群。邮局的网站嘛会卖喙罨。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关心政治方面的消息。来讲，不动产处理委员会为着要调查讲，中华救助总会这个团体敢是国民党手下的组织，早起搁在举办听证会。东山会指出讲，救助总会资金超过8成，拢是迄当阵的政府补助，还佫有5、6场所用大陆救济金的名义，强制甲百姓扣来。尤其这个团体，佫是蒋介石本人指示要成立的，啊，毋过救助总会这边也有开声反驳，总是事实的真相，都要证人愈论，才会愈分明。民国39年成立的社团法人中华救助总会，成立到大资金收入计共有85亿，啊，若受到政府补助甲5、6场所强制付款大陆的救济金，就有超过71亿，占总收入超过8成。东山会调查国民党是毋是有真正伸手控制救助总会的人事财务，举行第2摆的听证会。救助总会代表律师叶庆元除了认为听证会定事无正义，调查报告有问题，也不满东山会拢无看到对总会有利的事实，只看收入，无看支出的部分。我们受国家补助，不是接受国民党的补助。好，那人民团体受政府的补助去执行公益的任务，这怎么会是帮国民党执行任务变成国民党的附随组织呢？东山会指出，救助总会是伫咧1950年由国民党总裁蒋中正指示所成立的，发起人的名单和会议的地点拢和国民党有关系。不过，救助总会提出证据反驳，表示迄当时是由400多个会员依法检出李干事。东山会的证据不足，提出的看法也无法度证明救助总会就是国民党的附随组织。我们不能说不当党产委员会是因为依民进党的政策而成立的，所以它就是民进党的附随组织。事实上是政府跟民间团体之间必须要成立某种契约关系了，或者然后在这个契约关系里头，这个民间团体是要受到政府相当的监督了。但是整个救总的历史事实上就欠缺了这一块了。东山会甲救助总会名下财产全部公开，认为救助总会也佮甲政府的补助金起来买不动产。不过总会认为，即阵也无被认定是附随组织，不过却已经甲财产拢列做是附随组织所取得的财产，定数上有正大的问题。东山会表示，公开听证就是想要互双方拢有充分表达意见的机会，这也是法定的定序。委员会伫咧听证会当中未做出任何的决议。记者综合报道。早起，民进党的立委赵天麟开记者会，指出讲按香港来到台湾新开一间铜锣湾册店的李明基先生，去互人破邮查这条案，分明就是有人用暴力来威胁民主派的人士。赵立委阁讲，这就要用国家规格落去查办，才袂互伫咧幕后指使犯案者的外国势力继续逍遥法外，损断台湾的民主。
送上电外屈服的册袋啊，鼓励台湾东路湾册店的负责人林荣基，唔通因为破邮差的案件抓着惊。林荣基破邮差的案件引发专案背后，敢也有境外势力控制的讨论。绿营的立委赵天麟29举行记者会，受到邀请到现场的林荣基讲，3个嫌犯交保了后，确实烦恼讲，搁一届受到伤害。你很容易就把这个几个疑犯就放出来啊，交保还是最少的6000块，然后是不是等于是你鼓励其他人还做这个事情？可能有可能是收了大陆钱的人。不太相信我们高雄人会这么无聊到大费周章跑到台北去攻击一个准备要开书店的一个林老板那个背后你说没有其他这样子的联系跟动机，我个人是不太相信。林明基希望政府应该爱检讨相关的法规，感受完整。立委是强调讲，破邮差的人挑工价甲中国人士通联的记录态度，让人感觉真妖异。呼吁这款威胁民主人士的案件，侦办上应该爱提升到国安的层级，避免可能藏伫咧背后的境外势力逍遥法外。我们在这个礼拜一已经请相关的外勤处站，就这个案件有没有中共幕后操纵、指挥介入的情形，请相关的外勤处站再收报了解。会从各种的一个线索积极，还会再做侦查，好，那看是不是有危害国安的相关的一个证据。那这个书店的部分，当然也责成台北市政府警察局能够要加强这个安全维护的部分。针对伫陆委会闹话威胁林荣基的人，伊的人面册小界当中，指向甲特定的统派政党有关联。警方监视以组织犯罪条例来侦办，刑事局强调已经查出闹话人的身份。初步了解，这个案件甲破邮差的案件无直接的关联，会继续来查清楚，搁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刷落去来关心咱的环境。目前新竹县内因为都无焚化炉，本色拢得再去新竹市也是苗栗县、外外县市处理。但县府有争取到环保署的补助，要踮竹北市起焚化炉。啊，毋过当地民众是不满讲，若真是起落去，定着会损害到真无简单才发展起来饲乌鱼的产业。啊，嘛有地方的民意代表咧批评讲，这款政策讲咧顾环保，根本就是倒退路。也着飘起，新竹县内民众强烈表达反对县府要推动离竹北市兴建焚化炉。当地里长指出，万一起了后，焚化炉带来污染，恐惊会毁掉真无简单才发展起来的乌鱼养殖业。每年它的收入大概有1亿左右啦，那渔民都很担心啊。地方民代是批评环保署竟然支持20年前的粪扫处理方式，实在是倒退路。环保署是失败的，所以开环保倒车。民进党立委林淑芬指出，新竹县自2018年一开始是提出要透过 BOO 兴建机械生物处理系统 MBT， 环保署嘛补助378万，但1年过了后，地方变更计划要改成用 BOO 起焚化炉，环保署若无意见，佮增加补助772万做后续的监督，这并无符合环保署几多年来推动的零废弃甲多元粪扫处理计划精神。当时还是 MBT 厂，结果它招标的内容是焚化炉，所以新竹县政府根本就是已经决定好了，这根本就把环保署当塑胶嘛。这样子的一个中央政府，它是不是失职？但新竹县政府委员表示要继续推动落去。目前也是按照一般相关的预算的一个审议来让这个预算能够顺利的推动。互居民指责调度不力，甲环团批评失职。环保署表示，目前地方焚化炉阁会当斗3工烧的，定有高雄市甲台北市，由原咧继续协调处理。粪扫处理的权责是伫地方，焚化炉是选项之一。那地方安尼选择，嘛定会当尊重。记者综合报道。近来这10几冬，台湾真拍拼咧推动绿色能源的政策，其中用太阳能板落去发电，也是真重要的一幕。目前台湾头尾已经有2000几万块太阳能的发电板，那以普遍值，一地会当使用20吨来掠。环保署是按讲，到3吨后，就会产生1万吨的太阳能板的废品咯。所以，当环保署也宣布推出太阳能板回收的制度。清点一片一片的太阳能供电板，再个搬就车进行后手的分类分解。政府要推送日能，预定2025年要达成20%的占比目标，嘛包括太阳能。毋过环保署以太阳能板的寿命周期有20年来推算，到2023年会有1万吨的废供电板，2035年阁会超过10万吨，所以提早部署规划回收体系。
生产的时候都有序号。那我们在这个废气排出的时候呢，也会去核对这个序号，好，看看是不是原来的这个太阳能板呢，哦，它能够有一个对应，好，那以免就是其他譬如说是工厂的下脚料或者其他这个不明来源呢，会混入我们这个稽核的体系。每一片供电棒顶管拢有号码，数量超过50片，得当启动专案来拼。若是民众小规模设立废弃供电棒，嘛会当先去系统登记来协助处理。若是太阳能供电棒，主要有玻璃、阿鲁米、锡、铜等等的成分，经过适当的分解，佫会当有再利用的价值。一片模组18公斤，这个铝大概占了1.5公斤，这个铝框拆的。线材里面有铜，所以这些通通是有价值的。前面是玻璃，玻璃里面那一片片正方形的一小格，总共有60片，那是太阳能电池。碾碎后，我们会把它做一些分选的一个动作，运到日本去做那个炼铜厂的造渣剂。这套系统是由太阳能发电设备者依发电量来计算的，成立回收清理的费用，再个由专职机构来回收。未来所有废弃供电棒拢必须要照规定来处理。若是凊彩好白蛋，或者是用无合法的管道来处理，相关会当罚300万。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国内这几日拢无个新验出武汉肺炎的患者，社会正人也伫咧关心讲，中华职棒拍野球的比赛，当时要搁开放民众入去看现场的咧。教育部潘文忠部长表示，这都要经过指挥中心的判断。中华职棒联盟的会长是讲，若指挥中心有新的政策，因会欢喜配合，渐渐开放球迷入去看现场的。乐天桃园3-0拍败富邦，小对战4届连续摕到胜利。透过网络平台英文的转播，让更较侪海外的球迷会当看到精彩的比赛。不过中职关门比赛无观众，就无门票的收入，嘛是事实。2月中到，球团甲体育署长高俊雄时常讨论纾困措施的时阵，嘛是煞问看卖开放观众入场的可能性。一直想要用这个金钱补助的方式，也许适当情况放一些观众会缓解一点，会不会再发什么样的一个？根据现在最新的疫情，如果比较大放松的话，我们放150就太少人了。吴志勇强调，若是指挥中心因为疫情稳定落来，提出新的规范或者是指引，会为进前就讲过，是名册贵票的球迷开始，sau来会考虑其他的观众用徛名册的方式来买票，才豆豆开放予球迷来入场。运动产业相关的业者损失是更较大。游泳协会理事长詹正宗伫台中甲家己有经营游泳池，上大的收入来源是中小学的游泳课。不过学校取消课程，学期结束才会付钱。咱若纾困计划是以2月份到6月份加做补助的期间，恐惊无法度反映实际的损失。学校这样大概损失400多万，400-500万。你现在去算营收，只能看到30-40%的营收状况而已。詹正宗讲，政府规划等疫情撤落来了后，会发放500块的运动抵用券。不过，詹正宗认为这根本就袂付起。目前上需要的纾困是租金甲电钱直接的优待。这几个月，甲公部门 OT 的游泳池租金目前是也无减过，是安怎这部分袂当先做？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教育，近来因为病情咧传，真侪大学上课拢改做远距离网络教学。其中清华大学普通物理实验的课程有将近700个学生，踮伫咧厝内运用学校所发的实验的材料包，看教授伫网络直播家己实验。学生表示讲，若踮学校实验2个人就要一组，踮厝内步步拢就靠家己完成，学习的效果颠倒头好咧。武汉肺炎疫情，互真侪学校开始煞远距上课，毋过需要实验实做的课程，说白来面临着真侪困难。为了要解决远距实验的问题，清华大学物理系教授设计出光学、电学两套实验套件的材料，互学生毋免走实验室来使做实验。实验的话，有人要研究，那我们就模拟。但是只是模拟跟真正做实验，其实还是有蛮大的差异。好，因为动手做。在真正实验操作上，这个是不能因为疫情关系就牺牲掉动手做这件事。透过达套成本唔免到1000块的材料，实验的精确程度，白背书实验室内底几啊万块的仪器，学生表示在厝做实验，下面拢要靠家己独立完成，感觉在学习上更加杂白。现在这种方法的话，就是一个人就是从头到尾做嘛，所以一定会对实验更清楚。如果有心的话，可以去学这个程式，每一行是什么意思。然后多学到一个程式的能力，那在现在的社会应该是
也是非常重要的这样。阮旧线顶教学虽然方便，毋过教授也指出，面对着较复杂的实验，目前嘛是爱到学校的实验室，透过精密的仪器再使完成。记者张君豪新竹报道。刷落去来关心各地方的消息。去年5月，台中一个姓赖的某人压倒杀死一个齿科医生，佮甲2个护理师也抬着伤。法院一审认定讲赖某人精神方面有思觉失调症，判伊无期徒。二审上诉，高等法院委托台中营总鉴定，结果是认定伊压倒杀人的时精神方面无各样，真稳定。啊，毋过高等法院却无采纳鉴定的结果，同款依次判伊无期。受害者的家属当时讲，这款结果叫因哪会当接受呢？知影台西红赛凶手维持无期徒刑，齿科医师的家属无法度接受，即个法医无采信精神鉴定，判决有矛盾，要求凶手替家己的行为来负责，无应该甲精神疾病污名化。法院若是无要判死刑，嘛应该采取终身监禁。我相信台湾社会主流民意是赞同判死，希望能够严惩加害人的。为什么他明明知道自己有病，不吃药不治疗，伤害人命后，法律还要给他们免死金牌？台中一个姓赖查甫人，2018年5月份走入去齿科诊所要找做护理师的妹妹，想要到找无人，气象地煞举刀甲齿科医师王冠中杀死，2个护理师嘛受伤。法院一审判决定认为姓赖查甫人得到思觉失调症，判决无期徒刑。上诉2审了后，台中高分院委托台中英明总病院来鉴定，结果精神鉴定互人真意外，2份鉴定书拢讲姓赖查甫人落手的时阵精神真稳定。啊，毋过台中高分院无采信，维持一审判决，互死者的家属毋敢相信。你知道本案的凶刀刀刃长10公分，王医师的刀伤法医相验几公分？9公分，整把刀几乎刺进去，光天化日之下去对医师血洗诊所，如果这不是犯罪情节重大的之罪，请问什么才是犯罪情节重大之罪？家属批评讲，犯人的爸爸强调讲会负责，齿科医师的家属甲受伤护理师求偿3000万，啊，毋过伊的名下有8条房产，甲愿意甲价值500万，啊，佮有200万贷款的房产过户予3个受害者嘛去互拒绝。2审判决即马出来啊，嘛互受害者的家属无法度接受。记者综合报道。咱过来讲，过去咧甲人诈骗已经是真贯穿的黄旗这个少年人。今年2月，伊佫证明讲是香港富豪人的秘书，甲生产喙罨的大工厂中华公司要反腐100万块喙罨，假做对方有警觉，才踢破伊的计策。昨透暝，黄旗啊移送去台北地检署接受审问。啊，讲喙罨嘛有真好的消息是讲，收费中心开放予民众表示意见，头一日就12万人，肯甲进前无去买到的喙罨，捐去予外国运用。落车了后，满加比色的坦纳坐伫轮椅面顶行动，无想要去互发现。27岁早期惯犯黄旗，二伯则因为加做国泰集团千金带家连亲情诈骗的案件出庭，想要到这个想要伫咧喙罨面顶动脑筋。这样骗对你有什么好处啊？这个时候你还要骗口罩吗？你想用口罩获利吗？今年2月份，黄旗甲伊的朋友打电话予中华喙罨大厂，假做家己是香港富商李嘉诚的秘书，讲要买1万个喙罨，啊，佮有100克酒精棉片送予呆呆。好佳在中华发觉有问题，了后佮向李嘉诚的女秘书啊，佮有呆呆来查证，才发现讲是一场骗局，而且向检调报案，检方2白暗时约谈相关人士，总共10个人到案说明。因为酒精棉片不是征收品，然后我们一直来也是优先提供给医院。虽然可能在一般药局可能比较少看到，因为现在是缺货状态。不过医院我们是不会让他缺的，所以他要酒精棉片我就觉得很奇怪。然后包含他留的一些客户资料、电话号码，做过确认以后，就发现这个应该不是真的。台北地检署认为黄旗扛到北京嘛是牛，伊早期伪造文书等等的罪嫌，甲黄旗声压禁见，港岛的苏立民是去互用60万来交保。全世界拢伫欠税人，阁有人想要用这来诈骗，所有人嘛愿意无条件捐予青云人。疫情指挥中心27启动护台湾做世界的喙罨援助行动，今仔27头一天，就总共有超过12万人来响应，捐出来数量超是105万跟2000个。记者综合报道。台湾话艺术水阁好，国情解说2句啊，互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字。实在讲，现代社会确实有影复杂。以早咱讲社会咧讲骗的，拢小可代志。即马愈骗愈大条，毋则真侪俗语话咧讲，咧甲咱提醒讲吼，遭遇到有人设计无咧甲咱骗，咱真正着要警戒，毋通大意。头一句咱来讲，察是小人，地告君主。表示讲吼，这用无做假的人虽然是小人，当然台湾话就是对比君主咯。小人的脑袋
比较君子啊，搁较巧。毋是咱过去一句俗语话讲，贼价状元财。这种影毋是无影呢，伊就是甲你拔头壳啊。尤其真侪人拢假有情，假有义，假啊要做好代志。人毋则另外一句俗语话讲，贼心花上面。这句话就是讲吼，若自卑来甲你讲的，你共款就爱警戒呢。有影甲无影，咱就爱查明事实。当然啦，咱要做善事，这介好。咱为着要帮助别人，若去互半中途人甲咱拿早去，若去互半中途咱用价甲咱怪去，安尼就无彩啊咯。所以咱真正爱对讲，对讲有一寡迄落贼心肝，但是来讲到拢真自卑，迄落花上面。即款的情形，社会是满满是。毋过吼，咱嘛知影讲，真侪人是做戏做甲老啊，喙手煞挂伫咧手骨。高像我咧讲啥，煞毋知影讲串惊串着。真侪人拢讲我头壳遮好，要哪有才调哄骗呢？过去一句俗语话讲，水鬼骗成红。这简单讲就是讲，水鬼要哪骗成红，无可能啦。水鬼啊尔，甲成红爷比起来，这成红爷几千年的经验呢，水鬼是要算啥？毋过社会打即阵水鬼骗成红的满满是，毋则会讲你毋通定定咧想迄句讲满食满不熟，熟食不能满，因为当社会复杂，贼价状元财，头壳比较你较好的，咱就爱承认有，毋是无。即摆爱讲，虽然满食满不熟，熟食亦可满，真侪牛的，真侪感觉讲我被哄骗的人，串串拢是即款的咧哄骗。毋则最后，国政要讲一句俗语话，咱着时时爱警觉讲，人无害好心，好有伤人意。虽然咱是好意啦，看着讲即只好，咱无定想讲吼，要搁安怎样甲伊亲近一下。想无到讲，你若真正搁甲伊接近，好有伤人意，你是送肉饲虎，这都有可能。所以社会复杂进展到这个程度，咱虽然害人之心不可有，不过防人之心，特别是青云人，这真正不可无。你像讲台中市的检察官就查到一个姓蒋的某人，实在敢若都有护理师牌，本身都无医师的执照，结果煞敢替患者注射美容。按2015年到2017年这3档，受害者查出来上无有254个。检察官讲，伊就是运用中国甲韩国进口的遐个无经过许可的美容的器材甲药剂，伫咧骗人客。当然，以违反医师法甲药事法罪名来甲伊起诉了。检警入去这个药商大的所在，发现柜仔内底还阁有真侪空管啊，箱仔内底还阁有真侪医疗器材。毋过顶管敢若有写外国的文字，无国内许可的证号。这拢是要提供予姓蒋的男性做微整形的医疗器材。检方追查，这个男性敢若有护理师的证照，使用这个药啊违法进行微整形的手术，并没有经过我国医师的考试证照取得，所以他在我国还是不具合法医师资格。那没有经过我国考试认定取得医师执照，基本上在我国就不能从事医师业务。检方查到这个姓蒋的男性。对外讲，伊是姓刘的医师，为2015年到2017年，至少替254个女性做玻尿酸、带线等等微整形的手术。伊为中国、韩国买到无经过许可的医学美容禁药，或者是医疗器材，再搁以6节的介绍抢人客，不法的收入有740多万。其中有女性甚至偏签理化。目前这间诊所已经换做团队经营，诊所是好人甲伊的关系。我们是没有合作了，但是譬如说，他有一些客人。那的确是需要，他现在没办法做的情况下，这些客人也是付费的，所以我们也是秉持着就是吸收，帮他做一些后续的处理。诊所表示，因是接诊一个医师的患者，8回有合作的关系。检方目前甲姓蒋的男性甲店长，也佮有顶手的药商等等4个人，以违反药事法、医师法、甲诈欺等等的罪来起诉。也若是还未甲被害人和解的部分，会由法院来做相关的裁罚。记者综合报道。同款来关心中部的消息，来讲云林县虎尾大成商工这间高职的学生，参加今年全国机能竞赛中区的比赛，做一摆摕到汽车钣金这组金银甲铜牌前3名。尤其得到金牌这个潘基焕同学，虽然家境有较困难，不过经过半工半读，也发挥对汽车钣金的兴趣，下心真可怜，已经连续2档摕到中区的金牌了。详细甲车身的板件组合起来，焊接的过程需要经过真侪遍的练习。云林大成商工的学生潘基焕，虽然厝内的环境无好，不想要放弃读册，
后来读汽修科建教班，利用放学的时间苦练技术，连续2年摕全国机能中区汽车钣金组的金牌。有比较确定一个方向，就要朝汽车方面前进，自己开一间车厂吧，就应该自己做车子这样。大成商工的校方表示，今年学校的学生参加全国机能竞赛成绩真好，摕汽车钣金组的前3名，阁有汽车喷漆组嘛有真好的成绩。主要是靠学生一直苦练，希望这款的学习环境对学生未来升学也是做工课拢有帮助。先读完大学嘛，然后就去工作嘛，当个学徒，然后做个几年之后，熟悉一下那个程序嘛，就想自己开一间工厂。以后除了可以继续升学以外，也可以有一个很好的一个进入职场的部分。那一直以来我们在推品德教育、推技艺教育，其实我们期待小孩子有好的品德、好的技艺。我想他在职场里面就具备了一个竞争力跟他的适应力哈。校方表示，这寡得奖学生真侪拢因为家境无好，选择读大成建教班，透过哪做工课哪读册，补贴一寡厝邻的食穿。会当摕到好成绩，嘛是透过老师用心指导，佮有因一直咧练习。希望学生以后会当向国手的方向打拼，嘛甲未来就业的基础打好在。记者综合报道。咱搁来讲一群少年家伫咧台中后里遮成立一个团体，名叫金水囡仔，就是专门咧照顾庄头遮较弱势家庭的幼囡仔。因毋但有教简单的读册写字，另外佫常常邀请世界各地头的志工来讲过程。就是望互这幼囡仔未来会当更较勇敢来追求人生的梦想。台中后里的萨克斯风是世界有名，伫遮有100年历史的铜厂，但是遮嘛有真侪弱势家庭的囡仔需要大家关心。因的妈妈大部分拢外籍的吼，越南啊、印尼拢有，也是柬埔寨，也是大陆的拢有。这囡仔拄来时吼。你拢爱甲检查伊的册包，逐项都无，读到4年，一字都袂晓。为着要互囡仔有更较侪的学习机会，跟随小子这个团队引进侪培力课程，除了要培养囡仔的兴趣，嘛要互因通学到生活技能。咱遮囡仔反正咱的起点甲别人较无共，毋过咱有真侪路会当去行，伊会当知影无共款的路生做啥款。逐个月，因拢会邀请台湾和世界各地的志工来遮体验生活，互囡仔甲志工有机会互相学习。就其实他们这边带给小朋友的不太像一般大众带给小朋友的教育理念，他们就是提倡动手做，然后就是从体验当中去学习。伫成长的过程，囡仔的教育是真要紧的。后里虽然不比大都市有丰富的教育资源，不过这群少年家运用家己的专业甲资源，投入地方的多元教育工课，因为因相信每一个囡仔拢有追求梦想的权利。记者综合报道。再来讲，云林西里镇有一个少年的小家人啊，名叫牛永琪。伊自伫咧读虎尾科技大学的时，就踮西里鼻头里的办公室咧做工课。虽然伊才21岁，不过已经有在调体庄头的时代，设计加强健康的课程，佮亲身塞车载遮的时代去病院摕药啊。咱当着做伙来看牛小姐用心的经过。阿公阿嬷拍拖坐做伙，伫咧社区据点的门口运动。今年才21岁的牛永琪，带看我来长辈做伙加入做活动。伊就是伫咧云林西里镇鼻头社区据点，专门替时代规划课程的人。牛永琪毋但对长辈真有心，只要社区有活动，伊就拢会亲身去接时代来参加。阿公阿嬷拢叫伊小琪。嘿，小琪足好，拢去赶载。逐礼拜拢去载。嘿嘿。嘿嘿，伊拢真好，拢去赶载嘛。这老婆好开讲好迄款的，哎呀，啊，佫有饭好食，佫安尼，大家直接开讲。牛永琪读虎尾科技大学财经系，因为对服务长辈真有兴趣。读大学2年的时，就伫咧里长的办公室做工课，对里的大细项代志拢真了解。里长讲，牛永琪对社区据点拄成立到大，就一直咧斗相共，对伊的付出是真甘心。因为本身就很喜欢长辈，然后也觉得长辈就是需要我们这些年轻人的帮助。这2年下来，就觉得长辈他们都是需要鼓励，对，然后他们就鼓励他们出来，然后他们就会觉得
自己就是很有目标，然后也活的就是让他们很有活力这样。需要拿药的，需要做复诊的，他也会帮忙去接送。这一点是我最觉得上甘心的。留伫咧家乡替长辈服务，牛永琪也招朋友做伙做志工，陪伴时代。伊讲看到阿公阿嬷心花开，佮有活力，就是伊上界欢喜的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咱我来看台南东山遮平埔族甲巴耍的青年人，为着报答部落的栽培，登去替庄头的长辈甲学生囡仔义务加头章。真侪人为着要看这台机卡的义诊车，拢来到现场，所互现场变甲真热闹。柳烈的刀法才无几啊功夫，就加出一个水开的头模型。因是出身甲巴耍的部落青年，住伫台北的头模店接头路。出差了后，决定要转来为部落的囡仔甲时代剪头模，贡献家己的专长，义剪回报乡亲。刚好公司有那个从去年开始有宝岛义剪车，这样全台湾跑透透，这样就刚好想到说回馈乡亲，回来帮忙义剪这样。没有，就是他们剪完很开心，我们就很开心啊。我刚刚笑脸沙仔会吗？谢谢。谢谢啊。利用旧版已经太换的录影车，改装做一台适拍的义剪车，对2018年开始的义剪活动，全国走透透，到达已经走遍超过40个乡镇。为着让庄内学生囡仔会当打扮清爽、欢喜去上课，这也已经是因第2届转来部落义剪啊。有时候可能就是风会很大，剪的人就是头发会乱飞。我们老板去看到这台车，就想到说，可以用这台车来打造一间那个美发院。咱这个发廊拄啊好有阮甲某帅的主题这个朱星宇和这个段凯文两个离遐上班啦。拄啊好因公司有这个全台这个巡回意见，真好的心要来回馈咱乡里青年有心回报，公司提供赞助。长期研究在地文史工作者段宏坤表示，透过义剪的活动，唔但会当让部落内独居老人较愿意出门行打，做伙开讲运动，更到侪人为着要看这台适拍的义剪车，专工来到现场，嘛，互即阵的庄内变甲真有活气。记者综合报道。观众朋友，这2日台湾各地头和澎湖、金门、马祖，多数拢是济云到好天。今日西半部普遍的热甲30度，中南部有的地头甚至会称甲32度才悬。东半部有的所在是会落淡薄仔雨，西半部的山区也是相像。下半部天气变化啥款？咱来看各地头详细的资料。北部25度到31度，中部26度到31度，南部28度到31度。东部24度到28度，金马澎湖21度到28度。感谢你收看今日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郭国清，明仔下晡3点咱再会，多谢你。
偏乡的教育真正爱人。今嘛咱政府的经费，咱政府的资源，其实慢慢都有挹注进来。可是我觉得孩子们最欠的就是陪伴。要改变偏乡教育，一群少年人到台中的后里，办各种的课程，培养囡仔因的生活技能。伊想要证明偏乡囡仔冇追求梦想，改变命运的权利。咱要互知影的时阵，这个世界袂因为伊的背景去甲同情。反正咱的起点甲别人较无共，不过咱有真侪路会当去行。他们蛮就是提倡动手做，然后就是从体验当中去学习。啊，若看到遮的改变到成长，就会知影我家己伫咧遮，拢是对遮的囡仔有一寡帮助。因为青春，所以有梦。下礼拜三暗时10点，青春咱的梦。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上时行的 DJ TK。平常时啊，我上爱看戏，尤其是轰动武林，惊动万高的布袋戏。今仔日要来奉上的主题就是布袋戏。布袋戏汉字写作布袋戏，罗马字写作保护布，倒下地好义戏，布第3条，第7条，戏第3条。布袋戏是传统戏曲的一种，佫叫做江中戏。若要演出，就叫做搬布袋戏，唔是用演的哦。啊，若讲到搬戏，咱定会讲这身红仔互你来请，因为红仔是演出上重要的家私，对因来讲，红仔就甲心灵同款，遐尔啊重要。所以，若要算有偌济红仔，就会讲1仙、2仙、3仙。咱的布袋戏通常是用单曲配音，无论是查甫、查某、老大人、囡仔、动物，全部拢是口白师一个人来配，真正是无简单的工课，嘛是咱台湾的布袋戏真重要的特色。武将类的角色，伫头摆出场甲人拼输赢的时，伊会先吟一首诗，亲像战鼓响咚咚，沙场电威风，生死两河道，插兵胜灵王。这种用四句诗来小解家己的角色，叫做四句联，也就是出场诗。啊，若是少年查某，也就是小段的角色要出场，伊就会先吟讲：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所以有一句俗语讲：一声应交财，无声唔免来。这就是咧讲口白师声音的表现，对布袋戏来讲是真重要的。